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花显神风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深罗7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取成功，弘扬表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，无妨敕令记下生，烧符来言归正宗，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因儿忏语常10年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10年一变神通大，10年2变得超生，10年3变神鬼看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诸愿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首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10叩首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路灵山地，拈花应阵考三圣，坐在中原三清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不及土，天下神贵不安宁，亲在人间中华母，就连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宗序，混元古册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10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
乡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花显神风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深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元人乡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稷下生，收服南延归正宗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而忏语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十年一变神通大，十年两变得超生。十年三变神会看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资源太保阿弥陀佛，十叩首，一叩，再叩三叩，四叩五叩，六叩七叩，八叩九叩十叩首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路灵山地，拈花应阵考三圣。坐在中原三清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不及土，天下神贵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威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旗连宗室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因儿要想归家去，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伤一马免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守神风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
方